原标题，台湾原本是座孤岛，这个武夫入台后却将其变成了宝岛，台湾是中国的第一大岛屿。台湾岛上风景秀美，物产丰富，因此又被称为宝岛。不过台湾虽自古以来就是中国领土，但在很长一段时间里并未受到重视。明末清初之际，抗清名将郑成功率部渡海来到台湾，将这里作为对抗满清的大本营。后来清朝收复了台湾，并在这里设置行政机关，台湾重新纳入中国中央政府的统一管辖之下。不过清朝统治者当时还没察觉到台湾有多重要，只是将这里视为是一个隐匿着许多危险分子的边陲孤岛。到了19世纪中期，清朝在鸦片战争中遭受惨败，西方列强要求将台湾的护卫金新北、淡水、基隆、金基隆、打狗金高雄等地作为通商口岸对外开放。直到这时，清朝统治者才意识到台湾岛的重要性。1874年2月6日，日本出兵攻占了台湾。这次军事行动，日本只出动了3000余人，可是驻守台湾的清军却完全无力抵挡。这一突发事件后来通过外交手段得到了解决，但清朝海防力量的薄弱却完全暴露出来。1883年中法战争爆发，清廷任命淮军名将刘铭传担任福建巡抚兼督办台湾事务大臣，当时台湾归福建管辖，率军进驻台湾准备对抗法国海军。刘铭传是一介武夫出身，年幼时家境贫寒，没有读过书。太平天国运动爆发期间，他在当地组织团练，并加入到李鸿章的淮军中。之后刘铭传在战场上不断建功立业，声名鹊起，他所统帅的明字营也成为了淮军的中坚力量。刘铭传进驻台湾后，立即马不停蹄地巡视要塞炮台，检查军事设施，并增筑炮台护营，加强台湾的防务工作。在他到达台湾基隆的第15天，战争就爆发了。在刘铭传的带领下，中国军民同仇敌忾，奋勇杀敌。经过数个月时断时续的攻防战，法国侵占台湾的军事行动以失败告终。中法战争结束后，清廷越来越看重台湾的战略地位，于是决定在1885年将台湾升格为省，由刘铭传担任首任台湾巡抚。当时刘铭传得到的财政支持每年有125万两，其中45万两是台湾的关税收入，另外80万两由朝廷给予资助，为期5年。125万两在当时算是很大的数目了，但对刘铭传来说却还是远远不够，因为光是要加强台湾防护这一项就要花掉大把银子。此外，台湾原本就没多少基础设施，而且又刚刚经历战火，百废待兴。要想建设台湾，光靠手中设每年100多万两银子，那肯定是玩不转的。而且朝廷资助的80万两只有5年时间，如果不在此期间内增加收入，那以后就更加困难了。刘铭传武夫出身，没有多少文化知识，在手头资源有限的情况下，想要做好台湾的建设工作，难度可想而知。所以当时有不少清朝官员都等着看刘铭传的笑话了。可让大家都想不到的是，刘铭传这个武夫却不简单。他在台湾任职不久，就想到了创收的办法。当时台湾的田赋税入每年只有18万两左右，造成这一情况的主要原因是土地登记混乱。很多大地主瞒报实际拥有的土地面积，只交纳很少的税，甚至根本不交税。刘铭传下令在台湾开展地籍调查，重新清账土地。
经过一番改革，到了1888年，台湾的田赋税入提高到了674468两，比3年前增加了将近4倍。除了在土地税方面实现增收外，刘宁传还积极开辟新财源。他一方面向台湾岛上那些蒸馏厂加征樟脑税，另一方面扩大岛上对外贸易，从而得到更多的关税收入。直到1889年末，台湾在朝廷资助的80万两协饷停发后，年收入仍达到了212万两。由于有了可靠的收入做保障，刘宁传开始在台湾建设各种项目，包括办铁路、开航运、采煤矿、兴办洋学堂。在军事建设方面，刘宁传也是不遗余力。他不仅购买了大批先进的洋枪洋炮，还请来了西洋教官训练军队。此外，他还在台北附近建造了一座兵工厂，由德国技师带领工作。在刘宁传的经营下，台湾呈现出一片欣欣向荣的局面。这座昔日的边陲孤岛，如今却成了名副其实的宝岛。不过，刘宁传的努力却没有给他在朝廷中赢得赞誉。到了1890年时，以户部尚书翁同龢为首的清流派与李鸿章的关系势同水火，而刘铭传作为李鸿章的追随者，自然也受到了猛烈的抨击。清流派指责刘铭传在台湾搞地籍调查，由此造成了1888年台湾土著和汉族移民之间的武装冲突。同时，他们又指责刘铭传试图让外国人投资台湾的煤矿。而事实上，当时台湾基隆关煤厂面临缺少周转资金，即将陷入倒闭的窘境，这一点却无人顾及。1891年6月，刘宁传被迫辞去了台湾巡抚一职，满怀忧心的离开了他苦心经营7年的台湾。1896年1月12日，刘宁传在安徽六安刘心伟病逝，终年60岁。台湾著名史学家连横在《台湾通史》一书中对刘铭传做出了这样的评价：肃起功业，足与台湾不朽畅怀旅，练洋操，议铁路，建台省，实创中国未有之奇。参考文献：一、刘铭传刘壮肃功奏议；二、斯派德尔刘铭传在台湾的行政和财政改革；三、朱昌俊刘铭传和台湾的现代化；四、连横《台湾通史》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